你听说过龙鳞牌的猫薄荷吗？只需要舔一口，就能让你的猫咪油光水滑，吃嘛嘛香。商盟3层的客房中，陆叶明显感觉自己的气血和体魄都变强了不少，就连出手的速度和力量也快了3倍不止。这就是龙泉的效果吗？不过说起龙泉，陆叶掏出1袋中的龙鳞，这从龙泉中喷出来的东西也不知道有什么作用。这时琥珀突然跑到陆叶身后，蹭着陆叶的后背开始撒娇。陆叶吓了一跳，一一解释到琥珀刚刚只是本能反应，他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。陆叶看着一脸娇羞的琥珀，不断挥动着手中的龙鳞，琥珀的脑袋也跟着龙鳞一动，居然对琥珀有这么大的吸引力，这东西肯定不简单。虽然谢金从未提过龙泉内有这个东西，但是他得到这个也不像是巧合，好像有什么力量专门将这龙鳞送到他面前。看样子那龙泉下面存在一些连青羽山、泰罗宗都不知道的秘密，但陆叶现在修为太低，未能一窥。这时琥珀有凑了过来，趁陆叶不注意添了一口龙鳞，陆叶一惊，来不及阻止，下一秒琥珀便一脸痛苦地瘫倒在地，身上还浮现出一层红光，一紧张万分。陆叶检查后松了口气，应该没事，大概是吸多了，一时没抗住，晕过去。陆叶眉头紧锁，这股血线的气息和龙泉的雾气同出一源，那岂不是也有淬炼身体的功效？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这鳞片可是无价之宝啊！不过这鳞片中的能量已经凝结成固态，巨灵灵纹发挥不了作用，它又该如何使用？龙泉淬体时，那道红色的雾气就让他承受了好大的痛楚，而刚才的血线明显要比雾气强得多。看来若是想动用这鳞甲中的能量，还是得找个稳妥点的办法才行。第二天，经历过淬体的琥珀连毛发手感都丝滑了好多，依依趴在琥珀背上不肯下，吸猫吸得不亦乐乎。这时有2个人过来打招呼，陆叶隐约记得他们似乎是当初一起被抓到矿洞的其他宗门弟子，但他现在不想理会，直接转身离开，将2人抛在身后。但此时的陆叶还没注意到，在街边的一个摊子上，有一个老熟人正眼含杀气地瞪视着他。